小暖，小暖，小暖！哎呀，干嘛呀？你家那个跟我家那个搞到一起了！什么？气死我了！哎呀，怎么办啊？那你恨不恨他们？哎呀，非常的恨，恨得要命啊！那要不要报复他们？肯定要的。那快点进来！好。哎呀，老六，啊，你还恨不恨他们呢？恨啊！怎么？还想不想报复？肯定想啊！那进来。好。哎，我走了啊。哎，先别走啊！你还恨不恨他们呢？不恨了，不恨了。你还要不要报复他们？我已经原谅他们了，我先回去了。可是我还不原谅他们啊！我还想报复啊！哎